其实宝洁997升级手动变速枪并没有你们想象中那么简单。现在硬件都是装好，但是呢，挂了倒档，这个倒档灯不亮。我们来看一下，看到没有？现在挂了倒档，倒档灯根本不亮，需要一些接线的工作，也就是要对线要比较熟悉。不熟悉的话呢，你根本呢搞不好它。原厂 PDK 的那个倒档灯的点亮方式是这里挂倒档，它就给信号给这个 PDK 的电脑板 ，PDK 的电脑板呢再给信号给尾灯，尾灯就能亮起。那么现在升级成手动，这个挡把还有这个电脑板都得拆掉。这个时候呢，你只能跳过这个 PDK 的电脑，改一个机械式的，这样尾灯才能点亮。像我们升级的手动变速箱之后呢，这个 PDK 的这个电脑板你就可以拆掉了，完全不需要了。那么拆掉之后的话呢，它的倒档灯就不亮了，这个时候就需要科学家的东西了。那么我们要在波箱上面的那个倒档开关上面接出2根线出来，然后并到这个地方来。这个时候我们得接个继电器，这2条线是波箱来的开关，这个线就把它拧上去，然后这个另外这条电源线呢就接到这个倒车电源线上面去。好了，这个时候我们再测试一下，如果点亮了，我们再把它爆炸了就行了。来看一下，挂到了，亮了吗？亮了。所以呢，缺不了这些科学家的东西，升级台车，不然你到时候功能这里缺失，那里缺失，开起来就很恶心。所以呢，一定要找个对这种线路要懂一点的，然后就把这个线把它包扎起来就可以了。最后你们会不会把一台 PDK 的997升级成6速手动？告诉我。